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那从今天 AI 困的云图上来看，我们看到市值排名前100名的币种全部出现了下跌。那么主要的诱导因素呢，我们认为是比特币在这轮行情日线级别上形成收敛三角形之后，我们看啊，这个收敛三角形是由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收敛三角形走势相对非常规则，我们看到前面虽然有跌破，但是快速收回来；虽然有涨破，但也快速下跌回来。最后呢，我们连接最多的波峰和最多的波谷构成的这个收敛三角形，在最近几个交易日被完全跌破。这样的话，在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比特币在日线级别形成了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我们看这里有悟空阴线、八戒阴线组、沙僧阴线组和唐僧阴线。那么今天走完唐僧阴线之后，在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跌破了144日均线，正往169日均线进发。我们看到169日均线的目标点位是在6万美金。那么这轮行情，我早在前面行情分析当中就给出了啊，这个收敛三角形大概率是要被跌破的原因是，每年的4到7月份大概率都是一个下跌行情。那么在高位震荡之后，这个收敛三角形发生了跌破。跌破之后呢，我们认为这个时间级别是日线级别下跌西游。那么要把时间级别调整到周线级别，可以看到周线级别是有这个迹象走完它周线级别下跌西游的。我们在周线级别上看到，目前走出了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八戒阴线、沙僧阴线，那么意味着它有可能做出周线级别的调整。那么一旦做出周线级别唐僧阴线的调整的话，我们认为本轮行情，也就是第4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的这个悟空阳线将要被消灭掉。那么我们再把时间级别调到日线级别，可以看到目前如果向下走的话，200日均线可能会跌破。那200日均线呢，在57000美金。如果到达这个位置的话，我们看到最大的跌幅啊，从73881到这个57500美金啊，最大跌幅只有22%左右。那么上轮行情，也就是21年的行情，我们今天啊早盘的时候回顾了一下子，在21年的4到7月份，我们也看到了同样的一个结构，也就是说，牛市上涨过程当中，往往在高位出现一次大幅度的回踩。我们看上一轮的回踩，它的幅度呢是达到了惊人的56%。那如果这轮行情它出现最大跌幅30%的下跌，我们看啊，如果出现30%左右的调整，势必会跌破日线级别的200日均线，到达5万美金附近。因此呢，当前在4到7月份是一个可以休息的时间点。同时呢，再往下走跌破200日均线，也就是57000美金之后，我认为比特币将会进入到技术层面的黄金坑。什么是技术层面黄金坑呢？我们认为前面行情当中，它已经形成了一个足够时间长度的收敛三角形。如果这个收敛三角形通过变盘能够直接拉升上去，那么它横盘结构形成的横有多长就有多高的一个结构就已经产生了。但是呢，这轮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出现了2次的M 头，然后呢出现下跌之后，我们认为200日均线下方57000美金下方是一个黄金坑的位置。如果到达这个位置的话，将宣告第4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的悟空阳线被消灭了。然后它在底部呢，我认为大概率会和上轮行情类似，走出一个横盘结构。那么这个横盘结构将会走到9到10月份。那么我们知道，往往每轮行情10月份都是一个比较牛市的行情，包括上轮的走势当中，我们看到啊，它从7月份到10月份啊，10月份开始了一个爆发式的上涨。那么前面行情21年的行情，它走出了一个收敛三角形啊，底部的收敛三角形。我们看到这里是一个周线级别下跌西游，然后底部形成这个收敛三角形，然后发动突破。那么这轮行情在高位形成横盘震荡收敛，向下跌破之后，在底部我认为同样会走出一个震荡整理的形态，然后发动突破。那么这也是比特币历次牛熊的一个规律性的特征，在高位啊，首先呢发生一次跌破，各种利空都来了，发生跌破之后，然后等到所有的人都失去信心的时候啊，将会迎来比特币月啊。往往这轮行情都是10到12月涨幅是最好的，如果有一个超级大牛市突破10万美金高点是有非常高机会的。但是呢，目前它正做一个深度的调整，正向黄金坑这个位置去走。那么我们通过 AI 困的云图可以看到，本轮行情下跌比较深的是 SOL 和以太坊。那么首先看 SOL 这轮行情，SOL 涨幅巨大，但是呢，这轮调整幅度也特别深，可以在这个位置上看到啊。首先呢，我们关注 SOL 这轮行情一直在日线级别，它走出了50日均线、10日均线，突破144、169、200日均线，出现了一个上涨行情，从底部20美金直接涨到210美金，出现了一个10倍涨幅。然后我们看到高位形成横盘震荡收敛三角形之后跌破，跌破之后反弹到波谷连线形成的压力位在180美金附近之后再次
被打压下来。这样的话，我们在日线级别上看到 SOL 已经在日线级别上跌破了非常重要的位置，这个位置呢在130美金附近跌破了200日均线之后目前出现了一个空头状态。那么这个空头状态与多头状态是相对应的，我们看到多头状态当中，蓝色线和粉色线是5日均线和10日均线上穿144、169和200日均线。那么下跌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这个趋势变换之后，我们看到5日均线、10日均线正在下穿144、169和200日均线，它是一个下穿的过程。那么目前对于 SOL 来说是非常明显的空头标志。我们可以看到多次平行式下跌、平行式反弹这样的结构之后呢，我们把时间级别调到周线级别。那周线级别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上涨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周线级别上涨细游。第一轮周线级别上涨细游由悟空阳线、八戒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这里走的非常标准，非常符合我们 K 线西游战法的这个模型。然后第二轮次走周线级别悟空阳线、八戒阳线组、沙僧阳线、唐僧阳线，可以看到本轮的上涨趋势是由2轮周线级别上涨构成的。那么2轮周线级别上涨细游几乎没有做深度调整。然后呢，最近一段时间行情我们看到下跌过程当中反复做日线级别下跌细游，通过合并 K 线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形成了日线级别的悟空阴线注意看这里是周线级别更正一下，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八戒阴线组，那么下方是有机会走沙僧阴线、唐僧阴线的。在行情当中，非常多的这种平行式的涨跌，我们可以看到前面行情这里它就走出了这种结构，平行式上涨之后对称式下跌，那么这个位置上也容易出现这种对称性的涨跌。那么如果出现对称性涨跌的话，我们给出的目标点位是100美金附近，这个位置上是一个前面箱体过程当中形成的筹码密集区，同时呢也是周线级别下跌由沙僧阴线、唐僧阴线走完的一个目标点位。那么如果能够跌破100美金，我们可以看到下方是存在周线级别144均线支撑的，但是这个位置比较深，所以呢100美金以下呢就是属于 SOL 的黄金坑，属于 SOL 的黄金坑。那么以太坊呢基本上是非常类似于 SOL 的走势，我们可以看到以太坊呢，它最近一轮行情的急速上涨是由于它通过了美国的 ETF， 那么高位出现了一个收敛三角形结构，这个收敛三角形我们可以看到形成收敛三角形结构之后呢，底部这个位置要忽略掉因为一个模型它要找到它的规律性和可叙述性，所以呢要忽略掉一些干扰性的 K 线。干扰性 K 线忽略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在日线级别上它也形成了类似 SOL 的日线级别下跌细游。那么强势在哪儿呢？我们刚才看到是比特币已经打到了日线级别169日均线附近呢，以太坊的强势在于它没有达到这个169均线，因为以太坊和比特币的交易对前面时间一段行情出现了反弹，因此呢，目前以太坊虽然跌得多，但是在结构上是强势于比特币的。那么即使是强势，但由于比特币的下跌，也容易引发以太坊出现周线级别的调整。那么在周线级别上，我们可以看到周线级别它的下跌还是比较连续的，出现这种连续下跌怎么看呢？我们要通过合并 K 线忽略掉一些影线之后，可以看到目前对于周线级别的以太坊走到了沙僧阴线，那么下方的目标点位呢是3000美金附近。为什么这个位置是目标点位呢？原因是这个位置是周线级别唐僧阴线的目标位，同时呢也是一个相对的筹码密集区，也是一个整数关口。调到这个位置之后呢，我认为对于以太坊的黄金坑的位置就会达到。我们可以看到上方形成收敛三角形，底部3000美金附近，除了有筹码密集区之外的支撑外还有200日均线作为支撑。那么如果比特币和以太坊纷纷堕入黄金坑的话，将会迎来一个大概是6到7月份7月中旬左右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抄底的机会。当然了，在底部位置它要不断的震荡洗盘，在底部位置反复做线然后清除掉对市场多头动摇的患者之后，然后才能够重新启动一轮行情。那么好，由于时间的关系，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同时呢，对我 K 线西游战法感兴趣的话，也可以联系我购买我这本书或者加入会员群。感谢大家，再见。